刚吃饱饭，我们上车休息一会儿，休息一会儿，然后去沙滩，好吗，彤彤？啊。把窗帘拉上吧，我把空调打开。把空调打开。空调打开。把窗帘拉上。还有这边。好了，休息吧，好吧？啊。这一觉睡了2个小时。行了吧，你俩？哎呦，睡得好大呀！哎呦，现在我们去海滩。去海滩，现在都已经月亮了，从太阳睡到月亮。没有。这时候正好海边人最多的时候。马上7点钟了。爸爸。我们睡的时候才4点。爸爸。2个多小时。我们的电还有87瓦。还有多少？87%。瓦。87%是吧87瓦。这开了1天的空调了，早上几点钟？8、9点钟就开空调了。忘记关空调就是这些电了。一直没关，一直开着呢。一直在发电。对呀。走吧，我们收拾收拾去沙滩了。好。走了，去沙滩。去沙滩。下来喽。下来喽。走了。游乐场开门了。看到游乐场了？那边有个游乐场，已经开门了。我们先去沙滩吧。沙滩玩完了，咱再去那儿。对。说你看沙滩上好多人啊。我说了，太阳开门这是游乐场。月亮的时候开门啊？月亮的时候才开门啊？那不是太阳晃了就是开门。不摇晃就是关门。对呀，我锁上门。去海滩喽 ！Yes。走。Let's go go go。说你穿上泳裤了。走吧。不行，都得绕过去。沙滩上人太多了，这个沙滩。这有个小口。什么小口？应该不会有那个可以爬出来的，放着先铲铲，然后放点盐，它就会出来吧。铲铲放点盐，应该这个地方没有，得往里边走走才有。我们往里边找找。妈妈，一会儿我们想找螃蟹，不，这是就挖了那么深里头。这个地儿这边人太多了。爸爸，我想让妈妈给我刷一个爱心。我从这看吗？看我画标准了。这不是地吗？还有。一定是人看。那我再画一个。你这个画小点儿，画小了看不清楚。我有笔。对，接起来了。好了。我拿起来。你走上它。别再想路有多难退然。怎么了你？听着音乐你就嗨了。这么嗨。
坐哪个，聪聪？坐哪个？你开还是我开啊？我开。你开吧，你过去。来到放到这里面了。那乘坐真好玩。爸爸，我想踩油门。你不能开油门。把两个手拿出来。哇塞！这里面是卡东西。对，可以。别碰着点啊！是。妈妈，油门告诉我油门。这个是油门，然后撒线。把这个踩一下去。一圈是不是？一圈。踩油门走。好嘞，走。我们回来了，玩了一晚上。我们玩了6个节目，6个项目是吧？衣服干了吗？吃果冻了，总总。好了，准备洗漱休息了。大家再见。什么？大家再见。再见。拜拜。Hello， 大家好。Hello YouTube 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大强。谢谢大家喜欢我们的视频，我们将持续分享大强的房车生活，欢迎大家给我们留言，谢谢大家。谢谢。